大家好，我是九哥，今天要去深圳办点事，现在来到了广州火车站，有的出乎意料呀，没想到暑假期间火车站人流这么少，想当年每到暑假寒假，这里的人流就像春运一样，不得不感叹，时代变了，真的是10年河东10年河西。看到广场这里正在经历升级改造，前面有几台钩机在挖呢，噪音还挺大的。听说火车站要升级为高铁站了。其实这几年呢，广州火车站已经陆续增加了普高的运营。今天我是从火车站搭乘普高去深圳罗湖的，耗时1.50分钟。目前这边还没有开通动车。目前广州南站成为客流量全国第一的车站和火车站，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终于上高铁了。我刚刚在那个火车站里面，我突然胸闷，呼吸不上来，到现在还是胸闷，还要休息1个小时。之前有一次，去那个金博商场也试过一次，就突然间胸闷，呼吸不过来的，心跳加速，吓死我了。到深圳罗湖站了，现在是在深圳。现在不是暑假时期，就多着学生出来玩了。高铁站出来之后呢，那不是有很多一些大叔啊、阿姨嘛，就给你推销些什么东西的。然后像那种学生没经验的呢，可能就会容易被忽悠、被骗了。我刚刚听到说有那叫他们去哪里住旅馆啊，还有一个是要去哪里什么的，说他什么一个人去要怎样子，要跟那个阿姨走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这种一骗一个准了。想当年我第一次出来的时候，我在东莞汽车站的时候，我有被骗过。因为以前都是在农村，很少出过大城市嘛，都没见过世面的，也不懂，自己不会坐车，然后别人说什么你就跟着他去了，钱就给他了。还好当时我没有被拐卖掉啊，吓死我了。那时候就在汽车站想买个票去深圳的，当时我不会买票，然后就有个像这种搭讪的小伙子过来跟我说，他说他也去那边了，然后让我跟着他，我就跟着他，然后一路跟着他，他就把我带到外面去了，然后就是告诉我让我去坐了一辆那个什么大巴。哎呀，我现在进到这个商业城里面了，看看这水果多少钱。黄皮荔枝、三华梨20块钱1斤。这里有几家都是吃烧鸡、盐焗啊、饺子，看客流量好多啊。刚才掉那个铁网。这里面挺多好吃的。哇，之前都没来过这里面哎。好多眼镜店啊。这个套餐是咕噜肉套餐，39块钱。一杯温开水。40块钱套餐，还剩有半碗米饭，没有菜了。这杯是花茶，很烫，现在还喝不了。问题是我现在是这个套餐吃完了，我现在还饿着呢。平常我是一个套餐是足够我吃饱喝足的，这分量太少了。这个咕噜肉酸酸的，太容易消化了。我现在就在深圳罗湖，手里的相机记录下了这里的现场情况。可以看到，与往日相比，罗湖的街头人流明显减少，这种变化让人感到一丝寂寞。
罗湖这个曾经繁华的商业区，现在似乎也难逃经济波动的影响，许多商铺选择关门大吉，老板们纷纷离去，寻找新的生存之道。罗湖的今天是多种因素交织的结果。一方面，随着电商的兴起和消费模式的转变，实体店铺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挑战。人们越来越习惯于网上购物的便捷，对于线下购物的需求逐渐降低。另一方面，罗湖的房租、人工成本居高不下，也加剧了实体店经营的压力。许多店铺在苦苦支撑后，最终还是选择了关闭。